我们今天有非常非常多优秀的制作人、音乐人，然后我把大家召集在一起，希望做更好的音乐给到各位听众。你们喜欢听那个？对我来说，你们的喜欢是最大的荣幸和荣耀。谢谢大家，听到这首歌 DNA Sample， Let's go。
trail. Hit that lotto, got the Birkin in the mail. Got me staying somewhere I'll never get. Until she said she won't be my wife, we make a wish in the well. Let's go. No cap, make it certain that the shit got more slack. Man, I got the shit carved in my DNA. Man, the legends of the squad is about to hit the VMA. We got yeah. DNA.非常热，然后呢大家也要注意多喝水，然后呢希望大家同时也能玩得开心，然后呢感谢能够来看我们演出吧，然后呢看这么多优秀的艺术家们一起能够给一场最漂亮的演出，最棒的演出给到你们。好的，然后谢谢你们。接下来 What's up man, I guess say hi to the audienceMake some noise for DNA! Okay. Thank you guys for having me, man. I love China, and me and Lay the other night were working on some new music, so make some noise! Daddy! 然后是叫小善。小善。大家好，我是单依纯。感谢佛山啊，谢谢今天那个有这么值得珍惜的一次机会让我们见面，然后希望我们有越来越多的演出，然后可以有越来越多的机会见到喜欢我们的朋友，谢谢 DNA, 谢谢大家。我们在舞台上以及不在舞台上，所有艺术家和这个音乐人朋友们，每一个人都非常认真地对待这次舞台。当然我知道这次音乐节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我们会也欢迎大家这个往这个官方邮箱去说一些你们的建议，我们会认真的听取，然后来及时的改正。然后谢谢大家来第二的音乐节，希望大家今天玩得开心，谢谢大家。感谢每一个在现场看我们每一场演出的朋友们，然后我也很感谢 DNA 可以让我们所有人一起在佛山跟大家见面，我相信我们还会继续再见的，就来自 DNA。 大家好，我是染色体私生兽预备成员林，很高兴能够来到这么大的舞台跟大家见面，也希望大家有好好享受今天的音乐节，感谢 DNA。Hello, 大家好，我是 Vanilla 万妮达，今天很开心在这里见到大家。希望今天晚上每一个到来的人都可以享受今天的美好回忆，好吗 ？OK, 我们再说一遍 ，DNA 牛逼！大家好，我是 DNA 的王子毅。想跟大家说一声，大家辛苦了，谢谢你们的时间，谢谢你们来看我们，然后很开心跟你们一起度过这个特别的日子，然后希望还有更多的机会见面，然后希望大家今天回去多喝水，不要中暑了，然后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然后多多来看我们，谢谢你们。